啊，我们把握时间。啊，部长，我们等你坐好再按铃哈。好。好，报告委员会现在继续开会。今天下午的议程是审查文化资产保存法相关草案，共11案。有审查行政院案，好，郑丽文等16人案，林怡景等22人案，范云等17人案，何新纯等16人案，谢依凤等18人案，陈明文等19人案，黄秀芳等19人案，陈秀宝等22人案，万美玲等22人案，赖品妤等17人案。那我们进行逐条审查，因为本案已于112年5月3日询答完毕，新增行政院等4个提案版本，不再进行询答，并入本次共同审查。好，那我们首先介绍在场的委员，有林怡景委员，陈秀宝委员，好，那其他委员可能待会陆续会到哈。那我们介绍我们在场的与会官员哦，有文化部部长史哲部长，好，我们次长哦李进惠，哦次长王时思，法规会执行秘书林鸿仪，文化资产局局长陈继明，国土管理内政部国土管理署都市计划组科长许家伟，财政部国有财产署检任计政周富成，财政部赋税署专门委员蔡梦珠，财政部赋税署科长曾雅平，农业部林业及自然保育署科长张黎云，海洋委员会科技文教处科长罗思平，原住民族委员会教育文化处专门委员马乐福乐福杜塔利茂，还有我们张廖万坚委员也在现场，好，还有吴思瑶委员也到现场。好，那接下来我们审查文化资产保存法相关修正草案，现在开始逐条审查，请议事人员宣读条文内容并进行讨论与协商，讨论时如有新增修正动议，请议事人员一并宣读。那宣读好。行政院函请审议委员何新纯等16人，委员谢依凤等18人，委员陈明文等19人，委员黄秀芳等19人，委员陈秀宝等22人，委员万美玲等22人，委员赖品妤等17人，委员赖郑丽文等16人，委员林怡景等22人，委员范云等17人，修正文化资产保存法相关草案条文。委员陈秀宝等22人提案第32条第二项，主管机关应于收受前项通知之立日起六个月内，以书面回复有无购买意愿，未回复者视同放弃优先购买之权，其余同现行条文。第41条行政院版本第一项，古迹历史建筑纪念建筑所定着之土地保存用地或保存区，其他使用用地或分区内土地，除以政府机关为管理机关者外，因古迹历史建筑纪念建筑之指定或登录，其与同现行条文。第二项同现行条文。第三项修正为第一项之容积一斤一转。好，那个现在一方面念哈，然后我们就同步开始审查好吗？好，那请大家翻在这个第一页哦。那我们现在文化部是不是要先说明一下？第一项容积，我们32条哦。有陈秀宝委员的提案，然后修正动议有吴思瑶委员的，那是不是我们史哲院长有没有要先说明，还是委员先说明？部长对不起，我们那个提案委员有没有要先说明？陈秀宝跟吴思瑶委员，你们先说明好了，等一下部长再回应，不是院长。好，陈秀宝等思瑶委员跟秀宝委员要不要先说明？那先保留增订第六项前项代金与所衍生，那这样好不好，我们先把那两条处理完，然后再回来看我们跟这个案子相关的其他委员的提案。好，好，谢谢。那我们就先暂时保留，我们到
第四十一条哦，也在第一页哈、哦。那有院版陈秀宝委员版、林一京委员版、范云委员版。那临时动议有临时修正动议有吴思瑶、张廖万坚，还有范云、张吉禄，我们是附带决议哈、哦。那这个部分是不是？委员有没有发言的？好，张廖万坚委员请。好，我提修正动议是，当然是说这次当然这是针对大法官针对文化资产保存的争议哈、哦，提出了这个啊视线的解释嘛哈、哦。那我们把这个古迹之外再纳入历史建筑还有纪念建筑了哈、哦。那这个原则上这个是对的啊、哦。那可是呢，我们可以看看哦，即使过去古迹把它纳入可以做容积移转哦，那目前我们看起来哦。已经办理我们的古迹有1034个啊、哦，那历史建筑有1718个，纪念建筑有18个，那文化部给的资料里面呢，已经办理容积移转的古迹哈、哦，只有22个啊，22个，这、哦、不到一成，所以它可能有补偿机制，但是呢，可能在办法上面哦，可能会有一些问题啦哈、哦，譬如说，之前都这个容积移转都出现问题，那到底出现什么问题哈、哦？那所以我其实是。第一个，我支持这样子的，把它扩大纳入哈，因为它涉及到视线的问题。那第二个是说，我们是不是啊可以哈，在这个要求，就是说我们那个容积移转的部分哈，因为各县市大部分都是让那公社保留地啊，比如说道路啦，或者是未征收的道路啦，或者是这个公园啊等等这些公社保留地啊。那全国现在各县市政府都还有176410公顷的公社保留地啊，尚待移转啊。那这些古迹哈、啊，事实上有好几个，因为好几个问题，所以他没有办法去做容积移转啊。譬如说。我们即使把历史建筑纳入，譬如说我们这块地，它是在啊大雅，它是农地啊、哦，那它的那个土地开发还没有要开发，所以它容积移转，一般地方政府的都委会都会说限定移转到同一都市计划区，那它同一都市计划区既没有区段征收，也没有都市还没有做重划，也没有做土地开发计划，所以它根本没有办法做容积移转，那这个会造成。还是会造成相同的问题啊，就是说，他一旦被指定之后，因为没有办法得到补偿，没有办法顺利的容积移转，他还是面临到所有权人抗拒的问题或拆除的问题啊、哦。所以我其实是在这一条里面，我有做一个修正啊、哦，只希望说啊、能够，譬如说有一定比例哦，在容积移转，县市政府在执行容积移转的政策的时候啊，是不是能够有一定比例的？这个文化资产的，包括历史建筑、古迹或者纪念物的容积、容积啦，啊，这个会不会有困难度啦？哦、那如果没有有困难度的话，因为今天大概纳入那个有共识啦、哦、那我有另外再提附带决议啦。其实我是觉得说，是不是可以透过内政部跟地方政府去研究、哦、这种古迹啦、历史建筑或纪念建筑，它因为所在地的土地开发或者是都市计划。还没有那么成熟、哦、可是它必须要被保存，那它能不能有一些机制让它扩大它转移的容积的这个都市计划区，对，就跨区或者说其他地方、哦、那这样子呢会比较容易，我站的 立场是说这样比较容易保存这个历史建筑或者是这样的、哎、古迹跟纪念建筑。好，以上谢谢。谢谢那个刚刚张廖万坚委员哈，再来是吴思瑶委员发言，再来张启禄，然后陈秀宝哈。吴思瑶委员发言。在我谢谢主席，大家辛苦。我进入我四十一条之前，因为我想这个是直播，我还是很简要的说明一下。其实吴思瑶针对这一次的文资法，我提了一个四五十条的版本。那这个包括有其他的委员，万坚好像也有，就是比较全套的。那因为今天没有被放上来，是因为大家希望能够优先针对大法官所关切今年年底一定要修的
提升私有文资保存诱因的配套政策。所以我包括我知道的是吴思瑶版本跟张辽万坚的版本，我们都提了四五十条，万坚可能更多。好，所以我们就选择愿意在未来的时间来讨论。所以今天没有看到吴思瑶的版本跟万坚的版本是这样的原因。那但是因为我的案子没有办法被排在对照表上，所以我另外会提修正动议。所以这是我们经过各党团共同的讨论，也跟行政立法部门共同的共识，这一次的修法就 focus 在大法官要求的提升私有文资的配套的这个部分。第一个，这要做说明，因为非常多的文资伙伴们都期待我们的修法。好，那我回到有关于大法官的这一个在年底要修法的部分，文化部的版本是两条，那吴思瑶的整个相关配套是五条，好，是五个条文都相关。那等一下有机会的话，我也同意刚刚大家的共识，我们先针对文化部有提的41条跟99条来处理，我们先优先这里。那等一下我自己有32、32之1，好，那个我们等一下再来做，所以这个要先做说明。好，回到41条，41条，我同意刚刚万坚委员说的。其实万坚委员说的部分，就是吴思瑶的修正动议的，应当是新增第五项啊，就是针对政府机关及公营事业所测定之开发计划或营建工程办理容积移入者，应有一定比例为古迹、考古遗址所定着土地可移出之容积，也就是现在我们的公部门的开发计划或营建工程的接受容积移入的部分，真的都被其他的什么道路啦这些公共设施的优先去了，以至于文资的部分是根本排不到。所以我自己是有在我修正中议提这一项，好，应当就是刚刚外间委员说的同一件事。那大家觉得要不要在这一次放进来？因为我们现在在讨论41条，这个大家可以讨论。如果不行，就是附带决议。但是我觉得，既然在讨论这一条了，除非等一下文化部说明现在进行可能是其他部会或是地方政府认为执行的困难，这个请文化部做说明。这是第一个，我在我的修正动议有新增第五项。第二个，我跟行政院的41条有一点不一样的第二点呢，就是我的条文在第一项到后面相关跟第三项都把哪些可以容积移转的那个文化资产的主体，现在是古迹，我们把历史建筑、纪念建筑放进来，对不对？那我还有一个是，也是行政院本来文化部的版本，就是古迹保存计划范围内之土地，保存范围内的土地要不要一起放？这是我的第二个 different， 等一下可以请这个文资局长帮忙说明。好，因为扩大立建跟建纪念建筑我们都同意，只是在古迹保存范围内要不要一起放进来，它适用于容积移转部分，这是我跟院版的第二个不同。第三个不同就是代金的制度，容积移转的代金缴纳的制度，你们认为可不可行？因为你们的版本没有。好，在院版的部分把行政院把文化部的版本拿掉了，是不是有地方政府的困难或是其他部会的困难？我不懂，那你们说明一下。所以吴思瑶的修正动议针对41条有三个 different。 第一个，它的容移的使用范围，好，是不是要把古迹计划保存计划范围内之土地放进来？第二个，刚刚我新增第五项，张廖万坚委员讲的，在公部门的开发计划或营建工程办理容积移入者，要保留一定比例是给古迹跟文化资产，它才会排得上啊，要不然它永远转不出去啦，这一条也白立了啦。那第三个不同就是，我们要不要启动大家讲了很久的容积移转的折缴代金的这个制度？这请行政部门做说明。好，三点意见针对41条，谢谢。
好，谢谢吴思瑶委员哦，也要特别谢谢吴思瑶委员跟张廖万坚委员啦，因为他们本来有就是非常多的希望修正的条文，那因为文化部这边也提醒，就是说大法官释宪哦，然后是12月24日前就是要处理完嘛，那我们这是预算会期，能够处理法案的空间很小，所以谢谢他们算是牺牲了哈、哦，那感谢他哦，因为这样为了议事的效率，那再来我们请张其禄委员发言哈、哦，那下一个陈秀宝委员。好，那个谢谢主席哈，还有各位委员哈，还有我们行政部会哈，就是我这边也简单说明一下，就是民众党党版这边哈，其实也有送哈，也是一个文字法全面的这个修法哈，那当然这一次也是跟前面两位委员的情况是一样了哈，就是说因为我们当然也尊重了哈，行政部会这边主要是因应这个大法官这一次的这个解释哈。那比较急的先要修正这个第41跟99这个部分哈，所以当然我们也给予尊重了哈。那这个部分当然事实上应该这样讲，就是说民众党党版这边也修了20几条哈，其实也整体大方向上这边都在修。那当然这里面本来也就涵盖这些41啊99的这些精神哈。那原则上现在就是院版这边提出的哈，民众党这边当然也是给予支持哈。我就先说我们的立场哈，就是说因为我们也认为哈，这个不管是历史建筑、纪念建筑这些哈，在这个私有土地上哈，它应该是要给予一些哦，我们说这个补偿也好哈，或者是让这个不要说因为它是这个私人的这边哈，反而就变成这个就可能不管在租税上啊，或者是这个容积上哈，就是吃了这个亏了哈，所以这个地方我们是给予支持了哈，我就直接先说。那当然这个地方当然民众党这边是应该这样，因为我们这次比较可惜的是没有办法把我们整体的这个版本都纳入哈，所以这边我也提了附带决议哈。那因为坦白说，这个从文化部从107年开始召开这个全国文化资产会议哈，有很多的这个论坛跟全国大会之后哈，本来就也说要全面性的修改哈、修正哈，然后健全这个整个文字保护的这个体系哈。不过但是现在，但我们也尊重了，因为现在真的最后一个会期时间也不多。可能你要进行整个大修，说不定也没有机会完整这些哈。不过，但是我们还是希望，就是文化部哈要紧速的针对整个文资的，比如说像是这个资产评价的这个估价的这个检讨机制哈，还有文资推广，甚至尤其是特别是在无形文化资产保存哈，是不是能够也更比照这个有形文化资产？这样的一些好，因为我们今天虽然谈的就是这个租税的减免啊等等这些，就是说如果说包括这种无形的文化这些，是不是也其实也应该仔细去思考一下好。那这个地方当然我们没有说是要在马上在立法的法案上好，叫文化部或者行政院这边提出版本，那至少应该是更要严拟好，就是说可能要更有一个总体长期性的这个规划好，我们也希望就是就这样子的一个严拟好，给予我们这个一个这个检讨报告哈，给我们这个教文委员会这边哈，这个也算是我这边代表算是民众党这边所提出来的这个附带决议哈，等一下也希望这个文化部这边就是就这个部分能够给予这个支持哈。那当然哈，我们这一次当然总体来讲哈，其实文资的这个修法这边哈，其实当然除了这两41、99这个需要之外哈，其实它相关的，比如说未来怎么样更加强民间资源的这个导入哈，或者是关于我们文字保护人员他资格跟权利的这个保障哈跟规范哈，还有这个怎么样加强所有权人对文字保存的这个权利义务等等这些哦，其实这些也社会上还是有很多很多的面向在讨论的哈。我们当然知道这一次修法不能完全都讨论完这些事情，但是这些当然是社会是有期待的哈，甚至在文化资产会议的这个全国性的这些会议里面也很多人都提了哈，所以我觉得这些事情还是有进一步哦，希望文化部就是在后续虽然没有办法这是在修法上满足大家，但是至少这个规划的这个方向可能还是要必须很审慎的把它严议提出 好，那以上谢谢。好，谢谢那个张其禄委员哦，那我也致歉一下，刚刚漏掉了就是民众党版哦，就是张其禄委员这边也是有20几个条文，那也谢谢哈、哦，因为议事的效率我们这一次就无法处理哈、哦。好，那再来我们请陈秀宝委员发言。
谢谢主席哦。那这一次的修法呢，当然是因为文字法这个部分呢，因为释宪之后，它是在两年之内一定要就是它有一个期限，所以我们这次很快速的希望就是说在41条跟99条这一个部分来修正。那其实，在我的版本里面，我有提一个32条，那这次没有要来谈论这个部分，但是我还是要讲一下哦。这个部分主要是希望说可以保障所有权人的权益，就是如果主管机关在6个月以内他没有回复，是不是有收购的意愿的话，好，就是视同是放弃的。希望说，因为这个部分我会觉得说，其实我知道我把它全程讲完。好，我先讲一下说，我有提这一条。那再来就是41条跟99条的部分呢，其实我是尊重我们院版啦。那因为大家方向是一致的，但是里面呢，刚才思瑶所说的这个代金的部分呢，我也有提到，是希望说来健全哈这个整个那个文化资产永续财务的这个机制，所以有提到这个部分，但是这个方向呢，希望说等一下还是有讨论的空间呢。以上，谢谢陈秀宝委员。再我们请林一金委员发言。谢谢主席哦。针对41条，本席是有跟范云委员有一起提出一个附带决议哦。那要求文化部研商，针对这个历史建筑与这个纪念建筑保存的强化作为。那例如说历史建筑啊、纪念建筑啊，如果毁损，那罚则跟古迹之间的落差，那该如何获得较佳的这个处置？那想请文化部等一下也先简单说明，那并于会后来研议。好，以上。谢谢哦，谢谢刚刚林景委员哦，有一起说明了，就是说我们那个平衡保存责任啊，那你给他比较高的一个，就是说诱因的话，那责任的部分应该也要加强，那就是希望文化部尽速邀专家学者讨论哈。谢谢。那我们这边都发言完毕，是不是请那个我们部长史哲能够回应哦？因为刚刚有要书面报告的啊，各种哈，都能够一并回应。好，谢谢大家哈，那。整体来讲，我当然还是拜托大家，就是我们先 focus 在这个41条、99条了哈。那因为上次大概也有跟大家报告过，就是说这个文资法，确实是动依法圈圈深哦，而且知识体大哦。那我们如果能够先针对大法官会议来处理。那这样子其实我们对外界的期待也比较好说明，说我们其实是一个整体性的考量，免得说修了这个为什么不修那个，为什么不全面的思考、哦、所以这个先跟大家做一个说明，很抱歉、啊哦、那也实在是时间上没办法完成应有的社会沟通。那这个部分其实就有涉及到刚刚大家比如说提到，就是有关于这个公有的事业计划，好，如果需要容移的时候，是不是能够保障一定的比例能够从文化资产的容积移转先购买嘛？其实重点是购买嘛，哦。那这件事情，当然我想基本上大家某种程度上是有共识，是说应该这样子来保障。那但是因为这里面有涉及到有关于如何购买、购买的价格，这些问题，那我必须坦诚跟大家讲，这个其实跟地方政府还没有完成明确的协商哦。哦，这个事情，这个有市场性的介入的问题。哦，那所以这个部分，我坦白讲，我是觉得这个要整体处理，恐怕没办法只说先处理这一点，我这一点下去，所有的办法、执法。我们都还没有进行，这个我觉得这个是蛮危险的，好、哦、危险的。那而且这个涉及到同个都市计划区这个问题，这恐怕还不是在文字法就能够解决。对，这样子啦，我后来看了41条哦，其实它是有啦，它可以移到其他都市计划区，可是要内政部同意。是，所以内政部同意，在一般的地方政府不会那么复杂，它只是一个容积移转哦，他就不会去特许说有，因为我相信这样子的一个机制哦，我们现在已经古迹有容积移转的只有2%嘛，哈，大概20几处而已哦，大概应该也没有人没有内政部应该没有同意过了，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
你要鼓励他，我们是担心说他没有补偿嘛，那你要用现金买是有问题。其实我们地方台中市政府是最多哈，我们在那个土地重划的时候，我们先做文资调查，如果他是要保存的，我们就把它放在公园里面，那一样地主可以分配土地，地商户可以补偿，所以他没有争议。那以前我们就是已经做到大概十几年前瑞成堂的事情才这样子，就做到的都市计划、西部计划都公告了，然后文史单位才去争取到了之后，我重划单位就要等他西部计划变更两三年，所以他会影响到他的开发成本，所以他就把它毁掉嘛。好，现在几乎都是这样子，所以我认为说，如我知道了，放在这样子可能会有一点困难呐，所以我们就卡住了啊。所以说地方政府可能他要容积移转，其他的卡死人家，其他的没办法弄，那也不好。那至少可能要去跟地方政府协商，就是说像这种古迹历史建筑，它比较少，量比较少，不像公社保留地那么多。那是不是我们可以免经内政部由地方提出啊？如果他们通过的话，内政部大概可以就让它移转。那它的价值被凸显之后，就不会被毁灭掉。真的很多历史建筑，它一旦没有经过土地开发计划，譬如说重划，现在重划跟那个区段征收，他都要先做文资调查，哦，那可如果有保存价值的，他会把它划成公社保留地，就不会破坏，以前都破坏掉。那现在的问题是说，在寄存的都市计划区里面，它有可能在农业区，有可能在郊区，有可能其实热闹的大概容易的机会就很大。可是如果像我们讲千心堂那个大雅，它在中哥旁边，其实它被保留机会很大，但是那个地方的都市计划还没有做开发。哦，然后那个土地未来会有价值，虽然他们不同意被指定为历史建筑，就这样子。是的，我知道，但是我的意思只是说，因为这件事情是很多层面，我知道，对，所以我其实是拜托说这次先不碰了，因为我其实过去处理过蛮多这个案例了，哦，对，其实那个眷村啊，什么保存，我们那个时候都是用容积调派了，哦，那事实上都已经调到，你喜欢吗？整个左营眷村，整个凤山的那个无线电信所，对，还有现在正在处理的台北机场跟哈马逊，都是这个问题。对，所以我，那个我是主，哎，好，吴思瑶委员在发言。我建议，因为我的提案有，我一定要说明，要不然就是我没有履行我的职责，就如同万件要说明一样。那我知道现在处理有地方政府的困难，还要跟内政部协商，但是提这个条文就是要强化政府部门共同促进文化资产保存这件事情。它相关的部会有内政部，当然有地方政府。那这件事情是希望透过这个条文，而且条文是一定比例，也没有说要一定要多少比例啦，也没有说至少要10%什么，没有关系，不在这个条文里面放进来没有关系，但是这个条文，我跟万坚讲的这个条文的精神，包括我刚刚讲的第三点，折角代金也是一个配套。我们用个附带决议，请文化部，因为文化汇报就是一个最好的平台，跨部会而且跟地方政府来做。所以有关于如何，因为这一条就是在讲要鼓励，我们要把，对不对，把利建跟纪念建筑都纳进来。这一条一定要有配套，要不然我们定了它可以容积移转，结果它转不出去，其实我觉得是自打嘴巴。所以基于负责任的委员会，我想大家会支持跟同意，我们跟附带决议要求责成文化部要透过文化汇报的平台，也要强化中央跟地方政府的文化部门之间的沟通，共同来订一个如何能够让政府机关及公营事业测定开发计划或营建工程时，办理容积移入之际，要保留相当比例来做文化资产的，用附带决议来处理。那这个，然后给你们知道，包括代金制、折角代金制，因为这是连带的。局长，我们这样对你非常好啊，这是早年你们就想做的事情，这四年来你们一直想做的事情。对啊。今天坐在这个 table 上，还说有困难，这是现部长于不易啊。因为我们这几年都没有努力去沟通嘛，好，所以这个用附带决议来处理我的。等一下，对不起，这两项，那等一下还是要回答那个主题，文化保存那个叫做保存区内的范围土地，
古迹保存区内的土地要不要适用，要说明一下，你一定要说明你为什么没有放进来。好，我再补充一下，我们再请张耀文先生。其实、有很多公部门的建筑他都没有在灌容积的、对啊，其实有时候也可以，就是去我们在，因为我们把历史建筑如果他容积移转给公部门，对的，公共他像我们台中市政府的那个就在七期那么精华，他就盖的地下停车场也不够，楼层高度也不够，那如果说能够去移转这个，他本来就要编一并，他本来要征收嘛，他没征收嘛，那他把移转进来，然后一方面解决了历史建筑跟古迹的问题，一方面让他的建筑高一点，那他编预算，这就合情合理。所以这个其实可以建议地方政府，我也知道是地方政府的权限了，只是说我们怎么样建立一个机制，让他们愿意去做，这个是一个问题了。所以我也同意说，那个法不修，那至少有要有一个附带决议哈、去朝这个方向去规划。好，以上谢谢。那这边刚刚因为吴校委员有请文资局长回应嘛，那局长是不是先回应，然后看看部长或者其他有没有要补充？好，主席还有各委员，那个我现在就吴思瑶委员刚提到的说古迹保存计划范围内的土地为什么这次没有放进来，因为这个也是涉及到蛮大的，像内政部它现在有都市计划法里面有一些限制，那个一些那个周边的这些限制，他们受到限制的这些土地，但它现在也没有相对的什么样的容积移转的，所以我们如果要办这个的话，可能范围变大。对，我们古迹保存区也会限制到周边很多很大的土地，所以这个东西就变成说我们两个部位的横平性，而且它涉及的范围非常非常广。那这个在可能这是刚刚部长提到，我们这次今天是针对这两条，大家也都同意了。那后面这些大家提的意见，其实过去我们都有讨论过。那这个都还刚才部长提到，有些是县市的配套，有的是我们中央部会之间在跟地方之间怎么样去协调，还有整个横平性的问题啊。我想这个知识比较提大，可能是不是就放在第二阶段里，我们会来积极努力，继续努力。好，那包括刚才像一定的比例，还有刚才提到的几个问题，那个代金制度，还另外就是那个刚才提到的那个把这些土地还有代金，还有这大概就这几个问题，还有刚才提到的这个无形文化资产要不要纳到一个奖励机制，因为像目前的条文是针对有形文化资产，无形的话这个地方倒是我们会再纳入，在第二阶段我们通盘会再来考虑，就无形是他捐给国家很低无形是，但是说他要捐给国家，如果就是他对无形文化资产有一些助力，无形有很多可以给协助，所以这个都是要去有一些配套的考虑，是好。那局长说明了，刚刚两位有提临时就是修正动议的委员都有说可以用附带决议处理，那附带决议是要文化部来处理，那文化部可以帮忙写吗？其实好，文化部其实这样子，对不起，那这样子是有三个哦，一个就是对于古迹保存区范围内之土地你们要研议哦，第二个对于刚刚万间的办公室好像有准备一个，就是那个公有那个机关购在做容移的那个一定比例的，这是第二个，第三个也要去研议折角代金的制度，好吧？三件事情，谢谢，你要写成一个案还是三个案？看你们，好，那就你们赶快写，但是把这三个放进来，好。好，那这样子，如果委员都没有意见要再表达，那我们41条是不是就照行政院这边的院版通过哈？那附带决议待会再来处理，好，好，那原本的三个本来就已经讲过的张廖万坚，然后我跟林怡晶委员的，还有张秋委员的附带决议，这边部长有没有回应？都 OK 哈。好，那待会再处理那个四幺委员刚刚讲的那三个附带决议，好吧？啊，一个确定哈。好，先挂了。哦，那要改成几个月？你们自己说。六个月吧。六个月。太长了啦，四个月好不好？好好好好，四个月，三个月，三个月，好，次长说三个月，部长这样可以吧？啊，你弄会继续做啊？你们，你承诺三个月就有机会。六个月。好，那我跟林怡景跟陈秀宝委员的这个只是一个专家学者咨询会议嘛？哈，是，最后是几个月？比较吉祥，其实我觉得就是会不会太慢了？就直接下会期提给。好了，下会期好不好？好，那就下会期。好 ，OK， 好。
下会期也可能从三个月、四个月嘛，哈。好，没关系，文字就他们来修正一下，好不好？下会期，召开。好，那个文字需要应于下会期前，哈，召开专家学者咨询会，这样就对。下会期前，哈，我们通过，哈。那另外一个，张其禄委员的附带决议有没有任何的问题？哦，有改这个有一句话，我们讲一下和宣布一下。哦，倒数第二行，哦，严领修正草案提送立法院并删除，哦，改成于三个月内提出书面报告，哈，哦，后面都一样。好 ，OK， 好。那张廖万坚委员的附带决议，并没有修改，哈，哦，那就照案通过。哦，你们看过哈，哦？好，那我们现在进入第99条，哈，哦，那有院版。哦，何新纯委员、谢依凤、黄秀芳、陈明文、万美玲、陈秀宝、赖品瑜、郑丽文、林怡景、范云的版本，还有这个吴思瑶委员的修正动议哦。那哪位委员要先发言？吴思瑶委员，请。好，谢谢主席。99条分两项，第一项比较没有异议，就是古迹、考古遗址、立建跟纪念建筑。第一个我们拿掉私有嘛，哈，就是公司有的这些类都要，然后增加立建跟纪念建筑都可以100%免征房屋税及地价税，我想这第一项是没有问题的，我也支持院版。第二项呢，我的条文是这样子思考的哈，因为院版的条文是这样说，聚落建筑群、史迹文化景观及其所定着之土地，就是这三类哈，得在50%的范围内去减征房屋税及地价税，但是呢，减免的范围跟标准是县市跟直辖市政府可以去分别处理的。换言之，如果我的版本是希望县市政府都能够统一，就跟中央一样，是不是就是50%？因为现行我举例来讲哦，新北市啊。它针对私有立建是免征30%，聚落文化景观免征30%。那基隆市呢？我举例，基隆市它在私有建筑是免征40%，可是呢，什么文化景观聚落又变成20%。就换言之，各县市政府对于哪些项目要免征多少的房屋税跟地价税是不一样的。那站在我们的立场，我们希望扩大嘛，对于私有的或者是国公有、公有私有的这些文化资产都能够增加它在租税免税上，或不管是100%免征或者是减征多少的诱因上提供的话，我们是不是借由这一次让中央跟地方政府而且各县市政府用一样的，你不要在第二项又授权给各地方政府去定不一样的比例，我的理解是这样，这样会不会更有诱因、更一致，然后保护文化资产更强？我是因为现在我看到的各县市政府的比例是不一样的，所以回应一下。好，这边部长要回应哈，没有完成协商了，因为。房屋税跟地价税都是地方税，哦，那不瞒大家讲，文化景观的范围蛮大的，对这个我赞成啊，我赞成，对，可以更大的诱因都好，可是这个一定要协商，不然的话这个会哎。好，那个司要委员要再发言。那如果这样，第二项，我自己的想法是应当一致，而且其实部长也同意这个方向了。那当然现行上是跟地方政府的。协商啊，这么多年来，这版本是你们提的，你们协商到哪里去？我还是要念一下。那一样啊，那就用附带决议，请你们朝这个方向强化跟地方政府的协商，以让中央跟地方的这个租税减免在文化资产上是一致的，好不好？文化部去写。那这边好像大家都支持哦，啊，谢谢吴思瑶委员，他这个修正动议哦，那文化部这边要用一个附带决议来处理，好，哦，加强协商啦。我想大家都希望中央这个文资局、文化部这边更积极努力，好吗？好，那第99条还没有委员要发言的，好，哦，没有要发言，我们第99条就照行政院提案版本通过，哦，好。好，
那还有一个附带决议哦，就是正在拟中哈、哦。那刚刚三十二条我们是暂保留嘛？对。那三十二条是不是？我们是不是就确定吴思瑶委员要发言吗？因为刚刚是说，我对于大法官的这件事情，我有五个条文。那我同意先优先审你们提的两个条文。那起码让我可以讲讲我的三个条文好吗？三十二条，我提的是新增三十二条。三十二条主要是针对古迹、立建或纪念建筑及所定着之土地，它在做这个，反正就是架构的部分啦，架构的部分。那我增加了第二项，希望主管机关应于收受前项通知之翌日起六个月内书面回复有无购买的意愿，没有回复者视同放弃优先购买之权，因为这样子就可以减少一些政府的怠惰。所以我在第二项有把这个你想要去优先架构有一个清楚的名，要不然大家等来等去，这是我增加的。那我新增了第三项呢，也就是赋予主管机关为了保存私有古迹、立建、纪念建筑，认为有必要的话，政府可以协调相关的机关、法人、学校、团体或公益团体去购买。这就是民间文字团队一直在讲的。大法官说，我们对于私有文字的保存的诱因不够。那除了刚刚讲的租税的方的政策工具，以及容积移转的政策工具之外，有没有政府去架构的可能 ？OK， 所以我的三十二条是提出政府架构的可能性，而这个条文也不是我自己去天上想出来的，这个是在文化资产全国会议大家提出来的，这是文化部之前你们自己部版就提出来的。好。我今天还是需要再做成这个发言的记录，那请你们往这个方向去研议其可行性好吗？于下一个会期前提出来，让委员会来看好不好？就针对我的三十二条的部分，用架构的部分，是不是能够符合大法官所说的更积极有效的去来维护私有文资的保存？这是第一件事情。那三十二条。文化部就把它变成下会期前提出来的那个附带决议。那三十二条之一就是换地，我想使得部长来自于地方政府很清楚。我自己担任台北市议员到立委，我也成功的促成了郑丽君部长任内跟台北市政府，我们还跟国防部用换地的方式来保存整个中兴新村的眷村。所以我希望已经有实际的这个案例，而且它是可行的，它真的让中兴新村那么大的一个眷村，本来没有任何工具，也不可能去买它，地方政府台北市政府当初甚至是放弃要保存的，是思瑶担任立委，然后郑丽君前部长，我们一起跟林清荣前副市长一起想出一个换地的方式，我们跟台北市政府国防部换地，让北投的中兴新村，这个国防部指定为全台湾13个必须保存的眷村文化区，能够全区保存下来，然后现在变成台北市政府的所有权，因为换地，所以有这样成功执行的经验。吴思瑶的版本新增了三十二条之一，能够用换地的方式来获得履行实践大法官会议所说的穷尽一切的方法来帮忙私有文资的保存。那这个东西也请文化部一起研议其可行性，下个会期前提出好吗？然后最后一个是在第50条比较简单了哈，就是考古遗址到底要不要适用容仪，那我也提出来，那你们就一样去评估看看可行性。那我再一次强调，我这三个条文在这一次提出来都是文化部你们过去自己研议的方向，那我愿意给更长的时间强化跟各部会的协调跟地方政府的协调，但是总是要往前走好吗？那请对不起主席就唠叨了一点，那还要再新增三个附带决议，谢谢。好，那个谢谢吴思瑶委员哈。那这边是文化部还是我们局长要回应？都可以。部长要还是局长？ OK， 部长。好，我想谢谢各位委员的体谅哈。
那大家所建议的所谓这个比较前进的方案呢、啊，我想我们都会在接下来的修法研议当中来纳入了哈、哦。那大家期待文字法要修，一定会是期待一个比较全面性的考量哈、哦。那既然是一个全面性的，事实上它确实是有很多要沟通的界面哈、哦。那我现在的困难是，也不瞒大家讲，现在这个阶段沟通人家不理我们嘛，对，这个阶段我们沟通本来会吵完嘛，哦，所以他没空直接来拜托火大火花姐洗干哦，谢谢。那刚刚吴森委员希望你们这个32条有一个附带决议，是你们要去准备吗？好好，那所以我们先确定一下，那32条的，那这边是不是就建议维持现行条文？好，那附带决议就是正在拟，然后41条也有一个，刚刚吴思瑶委员，好，还有张廖万坚那边是一个还是三个？32条之一。哦，没有。41条有个附带决议，然后99条也有一个附带决议，都写好了没有？他们有三个附带决议。那我们先休息5分钟好吗？好，先休息一下，等附带决议完成后，好 ，OK。
好，那我们就可以开会了哈。要不要恢复开会程序宣读有效吧？还是无差？没关系，就那讲一下就好。OK， 好，那我们现在在等最后一份附带决议的时候，我们先请议事人员宣读附带决议，这样可以节省时间哈。OK， 我们同步让那个议事人宣读附带决议，这样我们时间上可以比较节省。附带决议，请文化部应会同内政部及有关机关协商检讨，纳入古迹保存计划范围内之土地得为容积移转，政府机关及公营事业测定之开发计划或营建工程办理容积移入，应有一定比例为古迹、历史建筑等容积移入，并研议容积代金机制，于六个月内提出书面报告与立法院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提案人吴思瑶、林英锦、张廖万坚、范云。附带决议，有关文化资产保存法第99条第二项，对于聚落建筑群、史迹及文化景观得于50%范围内减征房屋税及地价税之规定，由于各县市减征比例均有不同，请文化部强化与各县市政府协商沟通，以减征比例一致为目标，并于下会期提出书面报告与立法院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提案人吴思瑶、林英锦、张廖万坚、范云宣读完毕。主观上他也觉得很舒服，你小心，你要害了我个议员，或者是一个政治局的小心，要是谁搞掉，靠我。我会联络的，最近比较少上节目，上节目。搞标准，搞标准。这很难弄啊，是啊，那会把它变成真的要修文字法，那才真的是大战。先沟通好，然后也就让我先拜个会，说先。这是他。有请他先做先统筹准备，先打90%的账在你上。对，你先把大家搞得搞得舒服。不用，这是为了是你要搞舒服，都会来找你。是啊，对啊。至少他就是往前进，我没有说改变，你要有70%。最大的观念就是说。这个法要修得成，
一定是大家都没有完全满意。如果有谁完全满意，一定就修不成的啦。对，对，要大家接受，要接受六十分呐、啊，要一百分就不会过了。对，好了吗？市长在解释，在市长用电影。其实也不能小看修法，你看你是黄女对不对？对，这一次立法确实有效啊。我还是对。对，其实很多黄牛的网站、啊、都已经公布说他们要移到国外。这是黄牛的特股作用，绝对有，绝对是有效。自由的材料。自由的材料都赔国。联合中什么的工商。据说啦，对啦。
附带决议第六案，请文化部应会同有关机关各县市政府沟通协商，检讨文资法纳入主管机关私有古迹、历史建筑等文化资产及其土地架构以及土地交换机制，命并研议考古遗址比照古迹、历史建筑办理容积移转，于下会期提出书面报告与立法院教育及文化委员会。提案人吴思瑶、林怡景、张廖万坚、范云宣读完毕。先发给委员哈。好，那我们继续哦。那个刚刚的，好，刚刚的三个新的附带的决议编号第四号附带决议哈。那这个文化部这边有没有任何问题？没有哈。那第四个附带决议通过哈。那第五号附带决议哈，就是文化部这边有没有问题？没有哈，那第五号附带决议也通过。好，第六号附带决议哦，文化部这边有没有任何问题？好，没有。那第六号附带决议也通过哈。那文化资产保存法相关修正草案审查结果免予重复宣读，在不影响条文文意前提下，文字条次及标点符号未统一体例，授权议事员修改列入记录，未予采纳条文，授权议事员确认。本草案已审查完具，是否需交由党团协商？好，不用哈。今天下午会议做如下决议：对于委员质询要求提供相关资料或未及答复部分，请相关机关尽速以书面答复。文化资产保存法相关修正草案已审查完具，不需交由党团协商，并按领据审查报告提请院会讨论。院会讨论时，由范召集委员云补充说明。报告委员会今天下午议程处理完毕，现在散会。谢谢各位，啊，谢谢我们部会，特别谢谢我们在场哈，连我在内，我们四位委员这样坚守着，坚持到底哈。